比赛开打，只见紫色球衣选手接起躲避盘后放低身子一扔，队友来个转身，立刻淘汰一人。面对攻击，大家也冷静接下。延州战会稳扎稳打进冠军赛，最后也如愿拿下全国青少年躲避盘锦标赛冠军。第一名，屏东县延州教会。忍不住激动的哭了，大家围成一圈，把荣耀归给上帝。努力了九年。然后得到了冠军的感动，去日本很感动，真的，我不敢相信。以团队荣誉为第一的这小朋友很多，所以相对的我们出去比赛，我们获胜的机会就会提高。那我们除了个人的提升之外，最重要我们在心里面哈有一个共同的信仰。我们倚靠上帝，九年没有消磨他们的志气，跟对躲避盘的热情，靠着上帝拿下一次又一次第一。不过对延州教会躲避盘队来说，冠军不是结束，而是个开始。但要出国比赛，他们得自己准备82万盘缠。而延州教会也决定把孩子们的故事放到群众募资平台，让大家一起支持这一支来自渔村的台湾代表队。在网络上很多人来支持，我自己也开很大的眼界，让这些孩子圆了他们到日本去比赛的梦。赞助超过预期金额，让延州躲避盘队不到一个月就达到募款目标。透过新媒体募资力量，也实现孩子们站上世界舞台这一个不敢做的梦。记者魏田、刘嘉恒、郑以恩台北屏东综合报道。